那么我是建议啊，美国职篮 NBA 啊，如果在美国真的没有办法开打的话，不妨考虑啊，直接飞来台湾打这个季后赛。请问印尼爪哇岛义工团体与警方假扮成僵尸把民众吓回家，您的看法？这个非常有创意啊，这个台湾的警方也可以考虑跟艺文团体来做个合作啊，因为现在很多的演员都没有工作了啊，希望大家给他们点机会，但是我是比较不建议扮演僵尸的在台湾这个比较有名的是这个红衣小女孩这个右边的这个就是非常标准的。那么左边的这个红衣小女孩如果她出现在街上的话，我相信大家都会想要赶快的回家。请问台湾职棒开打，您的看法？这个真的是非常的了不起这是全世界第一个这个开打的职业棒球那么我是建议美国职篮 NBA如果在美国真的没有办法开打的话，不妨考虑直接飞来台湾打这个季后赛。那么我们执行包机隔离是非常专业的我们还可以跟这个5星级的饭店签约把你们给关起来他们现在什么没有，就是空房间很多那隔离了14天之后直接可以在台湾比赛。那么我们就要问一下，是不是请副指官去接下一下有没有 NBA 总裁的手机我去查一下，去查一下好那么继续关于纽约现在疫情也很严重，会比照武汉模式包机，让在美台人回台湾吗？要怎么包机到底要怎么包机美国它并没有封城好吗？它没有封城，它还是有飞机直接来我们台湾的。我们是要去包什么回来包大肠、包小肠，大家还是可以自由的来来回回，对不对？你喜欢的话是可以一直来也可以一直去的。但是不管你去跟回来，都还是要有14天的隔离。以后不要再问这个问题了，好吗？纸风车剧团、绿光剧团表示，疫情没有好转的话，12月将要收掉。这个这个我们收到这个非常震撼的一个消息有需要这么震撼吗？其实我们知道这2个都是我们台湾非常优质的剧团之一如果他们是只能够撑到12月其他的团队大概应该撑不到8月所以我们会请这个文化部帮帮忙研究看看怎么纾困这些艺文团队，是不是请文化部帮个忙一下？我去查一下。哦。